走进现实生活，讲述离奇故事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陈，欢迎观看陈峰故事。你说什么？这怎么可能呢？我掩面痛哭，无法接受这个事实。我的女儿小妍因为一场车祸成为了植物人，已经卧床5年之久。可今天护士却突然告诉我说小妍怀孕了。对不起，实在是对不起。我们明明看护得很紧，可却发生了这种事情，实在是对不起。护士很年轻，遇到这种事情显然也十分慌乱，简直要哭出来。看到护士这副可怜的模样，简直跟小妍犯错时一模一样，我心头一颤，不忍心责怪她。好了，发生这种事情，我也有责任，你别哭了。小护士如蒙大赦，告谢后便离开了。我进入女儿的病房，看到她安详的睡颜，一股莫大的悲伤袭来，让我几乎站不住，只能坐在床边，轻轻地抚摸女儿的手。护士已经告诉我了，因为女儿的身体状况，无法进行检查来确认孩子父亲的身份。更要命的是，孩子不能打掉，否则会对小妍的身体造成严重的伤害。唯一的选择就是把这个来路不明的孩子生下来。对于小妍的健康来说，这是唯一的选择。尽管孩子生下来后大可以拿去做 DNA 比对，可怀孕的这段时间让我如何能熬得过？再者说，小妍自从成为了植物人后，就从未离开过这间病房。无论是谁犯下的如此罪行，随着小妍怀孕的时间增加，她一定会发现不对劲，凶手在暗处，可我跟小妍却在明处。要是让伤害小妍的凶手逃掉，我这辈子都不会安心的。我没有报警，并不是我不信任警察，而是如果报了警，这件事便会曝光在大庭广众之下。等到小妍恢复后，我不想让她身上多出这份污点，所以我要私底下解决这件事，尽可能不采取官方途径。小妍的意外怀孕，医院也有责任，他们不希望事情闹大。知道我的决定后，表示会支持我。既然没法直接做 DNA 比对，那我只能从医院的监控入手调查了。在医院方面的帮助下，我们将这4年来小妍病房内的监控全部调查了一遍。为了保证病人的隐私，医院的监控是有死角的，我们只能确认谁在什么时间进入了病房，但看不到他们究竟做了什么。我老公、护士、医生，还有小妍的几位朋友，这就是4年来进出病房的所有人。我老公显然不可能，一方面他是小妍的父亲，另一方面每次他来看望小妍时我都在场，因此不可能是他。护士和医生，前者基本都是女性，唯一的一次男护士进入病房是为了移动某件仪器，基本可以排除嫌疑。至于医生，一方面负责给小妍治疗的医生都年事已高，大概率没有这个兴致。另一方面，即便真是他们其中的一人，我也不认为他们会犯下如此错误，导致小妍怀孕。毕竟身为医生，肯定会做好保护措施，不然让别人发现小妍怀孕了，这不是给自己找麻烦吗？一通筛选，只剩下了小妍的几位朋友，其中3男1女，都是小妍的大学同学。整整4年来看望小妍的朋友不过4人，而且加起来不过10几次，其中唯一的女生占了大部分。小妍这孩子从小就不爱说话，上学后更是沉默寡言，交不到什么朋友。而我跟老公在小妍小的时候忙于工作，对她的照顾多有疏忽，才导致了她不善言辞的性格。因此这4位朋友也只是泛泛之交，如今哪怕是他们的联系方式都不好寻找。就在我一筹莫展之际，
小妍唯一的女性朋友恰巧来到医院看望小妍，为我带来了破局的希望。姑娘名叫乔闪，是小妍的大学室友，为人也比较孤僻。因为跟小妍有相同的爱好，因此两人的关系还不错。问到小妍另外的3个朋友，乔闪的脸上露出了古怪的神色。阿姨，你为什么认为他们是小妍的朋友？此言一出，我当即愣在了原地。小妍出了车祸后，便是被其中1人送到医院的，另外2人则在小妍刚成为植物人时前来看望。可如今乔闪的一句话，却让我顿时愣在了原地。看到我的表情，乔闪叹了一口气，将3人跟小妍的关系说了出来。3位男生分别叫莫林、韩真和杜全生，其中杜全生和韩真是名副其实的校园霸凌者，而莫林就是被他们欺负的人中的一员。据乔闪所说，小妍是偶然发现了莫林被韩真2人欺负，出于见义勇为的想法，找来了导员，从此跟3人扯上了关系。听完乔闪的讲述，我暗自思索，首先把嫌疑放在了韩真跟杜全生身上，2人本就是校园霸凌者，小妍又跟2人有冲突，因此2人的嫌疑最大。至于莫林，我对他没有什么印象，暂时不好妄下定论。告别了乔闪，我开始调查韩真2人。如今2人已经大学毕业，我通过小妍的导员得知了2人目前的情况，便准备前去调查。可就在这时，莫林突然出现了。他身材瘦削，个子不高，戴着一副黑框眼镜，一副柔弱书生的模样。阿姨，我知道小妍肚子里的孩子是谁的。莫林见到我后说出的第一句话，便在我心中引起了滔天巨浪。这里不方便说话，你跟我来。莫林说罢，环顾四周，带着我往一处公寓走去。我跟在莫林身后，脑中一片浆糊，直到走入一个房间，身后响起锁门的咔嗒声。对不起，阿姨。我抬起头，看清房间内的情况，不由得浑身发颤。眼前站着2个男人，不是韩真和杜全生，又是谁？更令我震惊的是，在他们身后赫然坐着表情为难的乔闪。乔闪，你怎么？我的后背瞬间渗出了冷汗，想要强作镇定，但2腿仍旧不住地发颤。阿姨，怎么现在还不明白？韩真开口，露出被烟熏黄的牙齿。书呆子，跟阿姨解释解释。我身后的莫林不敢反抗，将事情的真相娓娓道来。小妍肚子里的孩子居然是莫林的，而4年前导致小妍成为植物人的车祸也不是意外，而是韩真一手策划的。因为小妍救下莫林一事，让韩真对小妍产生了怨恨。他跟杜全生威胁莫林，让他开车把小妍带到校外。可莫林没想到，车子的刹车被动了手脚，一场车祸发生，小妍因此成为了植物人。而韩真2人则把一切责任都推到了汽车的卖家上，将刹车失灵归于二手车本身。但即便小妍成了植物人，韩真2人依旧不打算放过他。他们逼迫莫林前去医院探望小妍，并趁机侵犯他，还要把过程拍摄成视频放到网上贩卖。同时，他们又控制了乔闪，让他定期到医院查看小妍的情况，以防发生什么意外。而几天前，乔闪的到来就是受他们示意。他们知道小妍怀孕，也知道我想要私下解决这件事。从头到尾，我的行踪和想法几乎都在他们的控制中。而今天，他们使唤莫林把我带到这里，就是想要拍下我的不雅照片，以此威胁我不再追究他们的责任。这位夫人，你也不想你的不雅照片出现在你同事的手机里吧？
莫林狞笑着，缓缓朝我走来。我气得浑身发颤，眼泪不住地往下流。你们简直不是人！就在莫林的手要抓住我的肩膀时，只听砰的一声，房门被撞开，强光手电筒爆发刺目的光线。不许动！警察！见到警察到来，我松了一口气，放下了背后一直紧握着手机的右手。莫林找到我时，我就察觉到了不对劲。女儿怀孕的事情我没有告诉任何人，医院方面也不可能泄露。那他是怎么知道的呢？只可能是乔闪。但乔闪为什么要把这件事告诉他？这就很值得玩味了。事情果然不出我所料，一切都是莫林的阴谋。若不是我早有防备，恐怕真的要被他威胁。最后，莫林和韩全生锒铛入狱。小妍在经过漫长的治疗后，也终于苏醒了过来。我没有告诉他发生的一切，他永远也不会知道自己昏迷的这些年，曾经怀过一个孩子。他已经遭受了足够多的苦难，此后的人生一定万事顺遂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讨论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陈峰故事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